那现在那胶卷一过，那呼一下就着了。咱爷俩不说好了吗？我坦白，我从宽，我立功嘛。那我还跟着救火来着。您当时看着了？行，你还救火呢？火就是你放的。那我这算是不是得也算是立功表现的嘛？你说一下，你在暗房里面看见啥了都？说吧，照片嘛。就是嘛，你看见啥照片了吗？我说奇怪的地方嘛，就是有一张不是照片，是图片，是打印出来那种，上边是一把枪。我不知道啥枪，我不玩枪。什么样子吧？长枪短枪吧？长枪，单管，像是个步枪。是不是这枪？啊，对，就这把枪。除了这张图片，你还看见啥了吗？咋又说？这不说了吗？他照片里面什么内容吗？这不是富贵吗？那富贵，那个我们请客，富贵在车队，富贵挖坟，没了。挖坟，挖啥坟？啊？你在照片里面能看出来那个坟在啥地方吗？那哪看得出来呢？那照片黑得很呢。那我看出来不神了吗？林冲们拍富贵拍了有一段时间了吧？照片上看，有一段时间了，说不好。他们俩有啥仇呢？有啥过节的？啊？应该没啥仇吧？我不清楚，我就管买卖的事。你不清楚啊？我不清楚，我知道的全说。我坦白，我从宽，我立功了嘛。你好好想想。气氛雷剧，报纸上的系列报道你没看过？我告诉你，所有的情况我都掌握了。你跟我这装洋船的是不是？啊？还不老实吗？你这口你都不知道，说不说？说，我要把这说了，得算又立功了吧？那要看你说的有没有价值。有价值，保证有价值。是7问雷军是事儿，当时闹挺大的，那车队买卖也受不小影响。富贵的气疯了嘛，他就让我去弄一下那个林冲们的。我没想到闹那么重的啊！你没想，他那小车一下就翻了嘛。我下车想看看他有事没事，呼一下着火，那我就吓跑了嘛。我哪见过这呢？再说林冲文不没死了啊？没死，故意伤害那是轻的，杀人未遂，想啥着呢你这？说，咋了？坦白了，那从宽了。如果我们证实了，你说的都是真的，给你从宽。谢谢叔。领导，啥指示？把笔录给他看看，没问题就签字，让他休息会儿。
人新来领导啊，树看我长大的，不是外人的。那么多废话，连碗泡面都不准你都对吗？啊，签字了。龙寿啊，里边那个可信吗？虽然是从平时油嘴滑舌的满嘴跑火车，但是刚才说的几个关键的点都是真的，可信的。哎，你卷卷啥时候起好啊？在洗呢，说还需要点时间。抓紧时间啊！这照片就是有力证据，再加上这个学校的公词，马上我们就能知道林冲那个雷富贵到底咋回事了。那个雷富贵挖那个坟，到底是谁的坟？挖了啥了？你觉得那坟里有可能是刘波吗？不是，我觉得不是刘波。那你也不能以你的主观判断就判定啊，那坟里那不是刘波，对吧？这不是主观判断，我是有事实依据的。你也看了我那些车票了，对吧？还有地图，刘波去过的地方我们都找过了呀，我们已经发现他的蛛丝马迹了呀。咱们不能因为没有抓到刘波就说他死了呀。哎，小朱，哎呀，老马也出来了。哎呀，我这都是生锈。坐了一晚上嘛，难免的嘛，这都是。哎，小朱，你带个草。来，第6道考古题上107，1、2、3。人富贵，然后坟，富贵挖坟。你最近有没有得罪过什么人呀？活人嘛，得罪不了；死人嘛，不一定。5、6、7、8、2。迁坟的事情，涉及了后山一大片的老坟地。5、6、7、8。哎呀，俺坐不住。你干啥去呢？我去找找那坟。到哪儿找去呢？你知道在哪儿呢？这也得找啊。哎，我跟你讲，咱提前公墓几千个坟呢。咱们这矿上呢，每条沟里面都有野坟呢。咱们是一条沟一条沟，一个坟一个坟的找啊。哎，你看一下，一个个人困马乏的，啊，休息一下吧。张姐，哎，饭煮好了没有？弄着呢。啊，赶紧煮，赶紧煮，煮完让他们吃上。吃完了赶紧休息嘛。好的。好，赶紧吃饭休息。人家不是躺会儿好。哎呀，坐，开车。去哪儿？到我们家，吃个早饭休息。大早上的，家里人还没起呢吧？我姐起了，她起的比鸡早。啥枪嘛？什么样子吧？长枪短枪啊？像是个步枪，长枪，单管。有人目击3矿的保卫科干事刘波带着枪进了山。富贵挖坟。你说的对，我这岁数大了，脑子不转了，就按照你的办法来办。我去先一旁，我去找那个坟头去。哎呀，这是个大工程啊！就是希望林冲的那个火早点醒啊！这会儿吧。学长给我发了个信息，
让我告诉你，注意安全。我知道，他也跟我说。防患为良嘛。警察遭报复的事，又不是没有发生过。打给谁啊？李长青。你有事？你在哪儿呢？我要是没犯法，你管不着。哎，你知道不犯法就好。你要没啥事啊，就在家待着，我随时找你呢啊！我给你油盐不进了。老楚，要不我还是回队里对付一下。我说你这凭啥？那破门嘛的呀，到门口了不进去吗？走，合饭不合饭吗？来，把门带上。哎，姐，我带个同事回来。哦，来，坐，下班了。走。你好。哎，这是郑涛，我们新来的队长。嘿嘿，文化人。来，可是，哎，这是我姐，楚洁，我们矿上有名的文化名人，以前在小学呢教书的呢。行了，你坐着，我先去洗。咱们快洗完澡以后休息，啊。张涛，是。哪个涛啊？韬略的韬啊。韬略的韬好。你父母啊，是对你寄予厚望的。二叔，咋了？梅总来公司了，他说要把公司的工程转包出去。转包？他说是银行贷款逼得紧，只能转包，让我拢账着呢。他打算转给谁？转给谁倒也没说，我不知道。不过他跟银行那个王经理挺熟的，突然之间就逼得这么紧，我觉得有点奇怪。那个姓王的经理，你认识吧？认识。认识就好。这几张照片行吗？有没有关键信息，就看这几张了。可是就这几张照片，它就只能证明林冲文在派出所前面待过呀。
送过去让他们自己判断吧。你送过去还是我送过去？这种白跑的活还是交给你来干。行，把照片晾干吧。行。公司的账目我正在拢，情况跟我想的差不多。还有我这边放了风出去，这边工程转包的事情应该有人感兴趣。这个事我也找了几个朋友了啊，他们对雷富贵的项目也感兴趣，对风放的也对。这样我们先再谈个价格嘛。好。不过市里也有可能找其他的公司接盘，这是一个变数。你提前找关系，不然咱就都白忙。梅梅，你啥意思？威胁我？我告诉你，这块肥肉我吃不着，我让谁也下不了嘴。还有找关系的事，你给我听清楚了，这件事情我不能从样，我一从样，你、我、雷富贵，你这破事不全让人知道了吗？雷富贵的死还不好忍住吗？喂，王经理。二叔，你可真是等我。富贵的娃不能是杀人犯的儿子。富贵这10年种下的家业，也不能落在旁人手里。这2个事情要是办不到，你2个都下个陪富贵吧。梅总，这个是我整理好的所有的账，你看一眼。好，请我。那我出去了。哎呀，雪正来了！哎，马队啊，张涛呢？张涛在老楚家睡觉呢。有事啊？有事我给打电话。没事儿，我那个来送照片的。什么照片啊？就是老楚在火灾现场救出来的那些底片。我倒想问一下，你想干啥？雷富贵死了，公司完了，我们要把项目承包出去。所以，你这个梅伟把富贵的那些工程悄悄的通了？没有，绝对没有。我跟梅伟也是看着跟雷富贵的交情，才把项目承包出去，对大家都有好处。少不了你的这一份。哎呦，哎呀，哎呦！你干什么？你这个哎！杀人要偿命啊！二叔，你留我还有用。二叔，现在雷富贵的公司不行了，他贷款都是我给他办的，他要没了我，公司完了更快。梅伟，是梅伟让我干的。
我这么干也是为了自救啊！我答应梅伟把公司这个工程转包出去，这样才能自救，我贷出的款才能回来，要不我也完了。你们干的这些事犯法吧？犯法。好，那我要把话跟你讲清楚。你是想活命，可我活不活无所谓。可是要是把富贵床上的那点家业吃过抹净，那我就跟他一块死。不管。八大多余的主意，你最好让我用得上。哟，邻居来了。啊。老朱。这是万铁生修复的胶卷洗出的照片，你看看。哎呀，就这么几张啊？雷富贵挖坟那张呢？没有。好，老楚，你们给我来一下。邻居来了咋不说一声啊？他管我没说。心疼你，让你多睡会儿。你赶紧吃你。怎么样？你俩都休息好了吧？休息好了，主要是那个宿舍轮流倒班睡，我把他带家里去，休息的好一点。现在啊，咱们兵分两路吧。张涛，我再给你协调点警力，尽快找到雷富贵挖过的那个坟，这可是个大工程。好，医院说林从文的情况有所好转，你等他醒来，好好问问他。好，你现在跟我去，上车。好。哎，张涛，重点是沟里那些野坟啊。老楚啊，你姐还是不白啊？对呀，在这住了几十年了呀，工作学习，还舍不得吗？楚老师是个念旧的人，可是再过几天啊，这就成了空镇了。他留下来倒是随了愿，能够安静的读书写字儿。对，是随了他的愿了。但是过两天这个要水没水，要电没电了呀。过一阵子，还是搬到市里吧。毕竟一家子在一起，能够团团圆圆的，也相互有个照应。我也想啊，我也想天天看见我那个小外孙女。哎呀，我那个小外孙啊，那真是个大稀罕呀，真是太稀罕了呀。你看，一大堆已经搬得空空的了。几个月才不发工资。大叔，你会的。
你死了。哦。妹妹，你跟我说，姓王的那种怂，你还找了几个？没能找几个。王经理最合适。我就问你一次，你是不是想偷了富贵的家业？我没有，但这些年我不能白干了。我跟着富贵入了股，公司黄了，我啥也没得到，所以我只能让姓王的相信我起了私心，他也能多挣一点。转包工程的事情我也没打算瞒你，你信不信都好，现在只能这么干。这卡跟你啥时候签到了卡里了，我啥时候信你？你要是办不到，你就别怪我。我现在也没啥路可走了。叔，有些事情我一个人做不来。你就给我说，要干啥？我怕我出意外。谁要害你？你知道我干了啥，但我不知道你的。